您好，这里是云南卫视新视野，欢迎收看。首先来关注国产大飞机的消息。大型民用飞机工业被称作是现代工业皇冠上的一颗明珠。11月2号，中国产大型客机 C919 首架飞机在中国商飞上海浦东总装基地下线，这也意味着中国大飞机距离首飞指日可待。在完成总装之后 ，C919 大型客机项目后续还将进行航电、飞控、液压等各系统实验、机载系统集成实验和全机静力实验等等，预计明年上半年进行首次试飞。C919 中的 C 既是中国商用飞机有限责任公司英文简称的首字母，更是中国英文名称 China 的首字母。2008年11月 ，C919 项目正式启动。这是一款70吨级的干线民用飞机，其最大设计经济寿命为9万个飞行小时，标准航程为4075公里，增大航程可达5555公里。C919 目前拥有158座的基本型、168座的全经济舱型，以及174座的高密度型等多种布局，可以满足航空公司对不同航线的运营需求。据民航局资料显示，我国2014年在册的2218架大中型飞机，几乎全部来自波音和空客两家公司。C919 大型客机从设计之初，就将同级别的波音737和空客 A320 两款畅销机型列为竞争对手，力求打破两家公司在民航领域的垄断。相较于同级别的波音737与空客 A320， C919 具有更安全、更经济、更舒适、更环保等特性。C919 配备了737和320都没有的状态监控与故障诊断系统，这套专属于 C919 的系统可以起到随时监护飞机健康状况的作用，能有效降低事故发生率。此外，在性价比方面， C919 选用的 G1 发动机油耗更低，噪音更小，排污更少，这使得 C919 总体收益相较737与320而言更佳。同时， C919 的机身更加宽敞，这意味着乘客将拥有更加愉悦的乘机体验。目前 C919 大型客机已经收到了来自国内外21个买家总计517架次的订单，其中包括国内7家航空公司的135架订购单。未来 C919 成功进入市场之后，总销量有望达到2000架次左右，这将开启规模达万亿元的市场。好，今天关于 C919 大飞机总装下线这个话题，我们来视频连线美建播视本台特约评论员杜文龙先生，同时航空知识杂志副主编王亚南也将参与话题的讨论。杜先生，那么今天有一个好消息，就是 C919 大飞机呢是总装下线了哈，这是一个什么样的概念哈？那么距离它首次试飞，你觉得接下来 C919 还需要进行哪些调试？总装是把主要的大部件包括核心设备全部对接到一起，就像以前盖房，如果之前是零彩状态的各种建筑材料，现在通过总装线已经形成了一个完整的建筑。从 C919 来看呢，就是形成了一架能够飞行试验的飞机，但是它跟现在的实际首飞恐怕还有一段距离，因为主要核心部件组装之后，各个部件要进行检测，另外总装之后的结构包括电磁兼容以及其他的整体性还要进行进一步的核实，那么这种测试可能要持续一段时间，我们想象有可能在3个月之后进行首飞比较恰当，当然这取决于各个核心部件的测试结果以及整机的测试结果。王先生，那么 C919 总装下线之后，很多人很自然的就把它和空客320以及波音737进行了一个比较，那么就说它更安全、更经济、更环保和更加舒适，有这样一些特点。不知道您怎么看这样的分析？另外，假如说我们从另外一个角度来看的话，您觉得它又有哪些不足呢？我们的 C919 呢，它在设计的时候就是按照现在国际上主流的商用客机来研发的，所以说它符合现在国际上的盛行的这种试航审定标准和技术规范。跟这个737和320相比呢，我们的优势主要在于我们具有更先进的气动设计，我们看到这个机身的流线型非常好，风挡玻璃也是曲率的，而且是跟机身融为一体的，这样的机体呢会飞行阻力很低，那么更省油，包括使用复合材料的方式去降低重量，也是提高它的经济性，同时客舱也更加宽敞，那么乘客的体验会更好。
飞行员的操作体验、人机界面也更加友好，这都是我们在设计上的采取的一些创新点。现在呢，我们跟320和737相比，如果说有什么不足之处的话，实际上是在于一个经验性的问题。因为我们知道320和737都已经在市场上成功运行了几十年，那么研制团队对于这样的飞机的改型改进拥有丰富的经验，而 C919 现在只是咱们这个919系列里的第一个型号，那么它在未来的改进空间还很大，所以有可能会赢得更好的市场前景。杜先生，那么都说 C919 是中国民航工业的希望之星，它除了打破了刚才我们提到的空客320、波音737这样飞机的垄断之外的话，您觉得对于整个中国的民航工业来说具有什么样的意义？从目前看，这种大型客机的建造能够为航空工业的发展带来无穷的推力。如果能够在民用飞机领域有自己的创新型号，有自己的发展脉络，这样对于材料技术、设计技术、航电技术、飞控技术一大堆技术产业群都能够起到带动作用。所以对于中国航空工业来讲， C919 它不仅是明星，而且是一个重要的接力者。如果有了这种大飞机，不光能够实现国产化和现在的国产经营，而且对今后比如一些民用平台的军事化改装也能够提供很大的作用。比如预警机、加油机，它的平台完全可以依赖这个平台进行快速的发展和列装。王先生，当然C919 出来之后还有一些负面的声音传了出来，我们一起来看一下。比如说C919 在技术方面拥有的自主知识产权相对较少，除了机壳之外其他都是外国货。另外就是说到了它的市场方面哈， C919 的整个销售渠道呢略显单一，不知道您怎么看这样一些评价？现在呢，919呢作为一款下线的商用飞机，我们对它的期望其实是要能够符合现代世界上航运市场规范和适航准则要求的成功的商品。那么以这个目标来看，你就不能关起门来自己去做一个纯粹的所谓的狭隘的中国制造。那么在这个基础上，我们现在像动力系统、航电系统包括一些其他的系统，我们是来自全球采购，这是不争的事实，没错。但是这个意义却很大，这意味着在919的项目上，中国已经站在了这个航空制造业的供应链的顶点上。在这个项目上咱们是在顶点上的，那么一旦中国拉起了这个供应链，就意味着它为本土的众多的企业，特别是加工制造企业提供了大好的参与的机会。随着这种参与度的逐渐增加，参与的这些本土企业他们在世界上的竞争力和创新力会显著的提升，同时在这个飞机上中国制造的份额会与日俱增。而关于919的销售渠道呢，现在看到大多是本土的企业在采购，有海外背景的公司并不是很多，这个实际上也不难理解。如果你反观一下空客的这种成长史，你会发现最早的空客320系列飞机最初的订单几乎都来自于法国和欧洲的本土。未来随着这个飞机在运营的过程中表现出的不俗的特色，它会在国际市场上赢得这种更高的声誉。好，感谢两位嘉宾的解读，谢谢。好，接着再来关注缅甸大选。今天距离缅甸新一届议会选举投票仅仅还剩下不到一周的时间，为了尽可能争取到最多的选票，昂山素季所领导的民盟和执政党巩发党都发起了最后的拉票攻势。根据缅甸联邦选举委员会的规定，参与今年大选的候选人从9月8号到11月6号有60天的竞选拉票时间。此前，民盟主席昂山素季已经先后去到了石阶、马奎以及青邦，为各地的民盟候选人拉票。眼看拉票时间即将截止，11月1号下午，民盟最大规模的选前动员大会在仰光杜伦纳体育场附近的一块空地拉开了序幕。由于众多民盟支持者的到来，本来不大的空地被围得水泄不通，而会场的气氛更是在昂山素季到达后被彻底的点燃。面对台下数万名支持者，昂山素季再次强调了赢得选举的决心。我们将努力以正确的方式赢得选举，不要因为谣言和肮脏的挑衅而偏离正确的道路。现在是以我们强大的精神同消极的人竞争的时候了。
值得注意的是，近期的选战中，巩发党与民盟围绕改变这一关键词展开了对决。民盟大选的拉票口号是是时候改变了，这一直都受到年轻人的追捧。然而10月29号，总统吴登盛前往伊洛瓦底省视察并与民众见面时，却对民盟大选拉票口号提出了质疑。吴登盛说，国家从军政府管理转变为民选政府及议会执政模式，我们已经进行了民主改革，难道还想再进行何种改变吗？现在的民主制度已经是改变好的制度，无需进行再大的改变，只需要我们更坚定地把它做好。吴登盛同时表示，我们自己所领导的政府是一个将旧制度转变为新制度的新政府，这种转变过程非常危险，正是因为小心谨慎才没有发生任何流血事件，这个就是最好的转变。对于吴登盛的表态，11月1号的大会上，昂山素季也给予了回击。昂山素季说，那些说国家已经改变并且改变已经足够的人，正是骨子里最不想看到改革的人。就在上月的29号，缅甸国内的大选提前投票呢也已经开始，虽然涉及人数不多，但是这也意味着缅甸正式进入了大选时间。而就在本周末的10月8号，缅甸全国大选呢将正式投票，届时呢这也将决定缅甸未来5年的政治走向，而最终巩发党和民盟谁将成为下一个执政党，关于变与不变的争端，最终都将由缅甸3200万选民给出最终答案。关于缅甸大选的内容，我们来视频连线本台驻缅甸站记者王浩，请他给我们介绍一下相关的情况。王浩，那么就你在现场的观察哈，现在最后的一个冲刺阶段的拉票和之前最大的区别是什么？应该说最大的感受就是，无论是巩发党还是民盟，已经开始了最后的发力。为什么这么说呢？我们昨天是去到了仰光的这个杜恩纳体育场旁边的一处空地，参加了这个民盟在拉票截止日期之前最后的一次这个集会。虽然那个地方很小，但是呢还是聚集了有2-3万的这个民盟的支持者，而整个现场的这个气氛呢也是非常的热烈。应该说随着拉票截止期日益临近呢，不论是巩发党还是民盟都把这个重点呢定在了像仰光这样人口包括选票较多的这样城市的身上。另外还有一个感觉呢，就是相比此前各自宣传的方式来说，现在针对一些具体的问题呢，两个政党呢已经开始有了一些正面的交锋，真正的这个硝烟味儿我们已经可以闻到了。王浩，那么据你了解，当地选民现在是一个什么样的心态哈？他们是不是已经确定把自己手中的选票要投给谁了呢？应该说随着投票日期的日益临近呢，与大选相关的一些话题呢也成为了一个热点。就包括像10月8号这个所有人是否都能正常的完成投票，如果完成不了那该怎么办。另外一个呢就是缅甸现在年轻人呢比较热衷于使用像 Facebook 这样的社交媒体，而最近几天呢也发起了有人发起了这样的一个活动，就是将自己的这个头像更换成自己支持或者即将投票政党的这样的一个旗帜，这个呢也得到了很多缅甸年轻人的这样的一个响应。应该说我们可以想见到11月8号这个投票呢将会是一个非常热烈的过程。好，感谢王浩从仰光发回的报道，谢谢。可以说随着11月8号的选举临近，缅甸大选的气氛可谓白热化。从18岁到80岁，人们对于大选的关注度是25年来前所未有的。据缅甸官方早前公布的选举信息，这次大选缅甸共有92个政党、6000多名候选人登记参选，角逐联邦议会两院以及14个省邦各级议会，一共1771个席位，其中联邦议会有664个席位。不过根据军政府草拟的宪法，联邦议会中1/4的席位要留给军方，使军方拥有否决任何修宪案的权利。而根据目前的选举形势，最激烈的竞争将在执政党联邦巩固与发展党与最大的在野党全国民主联盟之间展开。有分析认为，在缅甸中部和南部以缅族为主的地区，民盟有望大胜，
但这里的席位只占两院的44%，所以民盟要想赢得选举，还需要在边境的少数民族地区，包括北部的善族、卡钦族以及若开邦等地抢滩拉选票。明年3月左右，两院的民选议员以及军方议员将各自推选出一名总统候选人，一共3名，并提交两院联席大会投票选出总统，组建新的政府，落败一方将担任副总统。由于昂山素季的已故丈夫和2个儿子都是英国籍，根据缅甸有关总统任职资格的规定，即使他带领民盟胜出大选也无法担任总统，但昂山素季仍然表达了领导政府的意向。有分析认为，他未来的政治角色可以是出任人民院议长或者是外交部长。15年的软禁生涯，民主斗士的形象使昂山素季在国内的支持度仍然无可比拟，但随着他走出软禁，投入到现实的政治中，头上的光环也逐渐褪色。反对派虽然选举形势大好，但是还是有一些隐忧。2012年起，若开邦的佛教徒与信奉伊斯兰教的罗兴亚人频频发生暴力冲突，昂山素季被批评没有为罗兴亚人发声。而更令人难以反驳的是，民盟拒绝派出任何穆斯林成员参选。最近昂山到若开邦拉票，也集中在南部支持率最高的地区，刻意回避北部罗兴亚人的聚集地。但另一方面，强硬派佛教僧侣也批评昂山亲穆斯林，广泛散播一旦民盟上台，缅甸就会变成穆斯林国家的言论。极端宗教组织缅甸种族佛教保护联合会已经变成影响大选结果的重要势力。佛教领袖维拉杜更公开表态要支持吴登盛领导的巩发党。面对民盟的强力挑战，执政党近月也是动作频频，力争向选民交出更加亮丽的成绩单。自吴登盛政府5年前展开经济改革以来，缅甸经历了翻天覆地的变化。如果你问我们为国家做了什么，我们从一党制变成了多党制，我党率先启动了这件事，我们改变了政治体制，这对我们国家很重要。经济方面，9月23号，缅甸与日本合资的仰光迪洛瓦经济特区第一阶段项目开始投入使用。这个占地2400公顷的经济特区，距离仰光大约1小时的车程，目标是吸引100座工厂进驻。此时此刻，经济的开幕对吸引外资和吸引选票都有微妙的作用。巩发党给国家带来了积极的改变，如果我们投票给他们，他们可以做更多的好事，这是我来这里的原因，表达对巩发党的支持，我很热爱这个政党。10月中旬，缅甸政府与8个民族武装签署全国停火协议，推动缅甸的民族和解，但巩发党的改革并没有达到预期效果。近年来，缅甸的经济发展也在走下坡路，虽然2014年到2015年度，缅甸投资委员会批准了破纪录的80亿美元的外商直接投资许可，比前一年增加了1倍，但实际流入缅甸的外资只有约30亿美元。新增投资放缓，加上连续水灾，世界银行预测缅甸的经济增长将从2014到2015年度的8.5%下降到2015到2016年度的6.5%。国际社会已经为缅甸的变与不变做好了准备。今年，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先后会见了缅甸总统吴登盛和民盟领袖昂山素季，其中昂山是首次访华，为两党两国关系打下了基础。其他国家，包括日本和泰国等，也在开展对缅甸的政治和经济合作。在缅甸的商人和外来投资者密切注视着即将到来的大选活动，关注新政府将会为他们带来什么。我们希望通过这次选举结果，缅甸能够向日本投资者传递这样一个消息：缅甸处于非常稳定的时期，不会出现什么问题。有很多日本投资者正准备在缅甸进行投资，因此我们希望结果不会影响到这些准备工作。美国政府则表示，将根据这次选举过程的公正性，考虑放宽对缅甸的制裁。缅甸军方已经批准欧盟观察员进入有军事设施的票站检查投票过程。全球目光都聚焦于缅甸这场历史性的选举和将来的政局发展。这场选举除了是昂山素季与吴登盛的一场比拼，更是缅甸能否进一步赢得国际信任的一场考验。好，短片看完了，我们来视频连线北京演播室中国现代国际关系研究院副研究员宋清润。宋先生您好，那么我们想了解一下哈，缅甸现在大选的拉票呢已经进入到了最后冲刺的一个阶段了。好，那么民盟目前的呼声非常的高，您觉得最终民盟胜出的可能性有多大？
我觉着民盟在大选之后成为联邦议会第一大党的可能性是非常大的，因为从现在的这个民调或者他的竞选态势来看呢，呼声比较高。第二个层面就是说，他能不能成为联邦议会过半数席位的大党，这个还存在一些难度或者一些疑问。为什么呢？就是现在这一次参选有90多个政党参选，而且呢，那么根据宪法规定呢，有25%的议席是有军人议员直接占据的，所以说呢，剩下75%的议席要才是用来选举的。那么如果说民盟要赢得联邦议会总席位的半数以上，那么这就意味着他要赢得这个75%的选举议席的2/3以上，这个难度还是比较大的。那么第三个就是说，这就涉及到民盟未来是否联合执政的问题。比如说，因为他在联邦议会要获得半数以上的席位才能联合执政，他的席位呢现在来看过半数有困难。那么他现在也是发出了一些信号，比如说要跟其他政党合作啊，放出一些友好的信号。那么如果说他未来这个竞选态势比较好，但是又没有过半联邦议会的半数以上的席位的话，那么他可能会联合其他一些中小政党进行这种组建政府的努力，但是能不能成功还是要得观察。那您怎么看目前执政党巩发党在大选当中的表现呢？有没有可能搏一搏持续的执政？那么这个问题也是大家非常关注的一个问题，这涉及到缅甸政治的走向，以及它尤其是这个新旧政府的这种更迭。现在来看呢，巩发党这个选情呢还是有一些微妙，或者是存在很多的挑战。比如说刚才我讲的，就是民盟的气势很盛，它成为第一大党的可能性还是存在的，还是非常大的。那么第二个就是说，巩发党内部也是存在一些不团结的现象。从他前几个月之前的这种候选人的提名，以及8月12日这个党主席的一人就是换人，然后呢还有其他一些事件来看呢，它存在一些党内不团结的现象。那么党内的这个派系斗争也比较激烈，那么这会有一定的内耗，损害他的这个党的整体选举能力。那么第三个就是说，那么他巩发党我们都知道，他的支持者就是背后的支持者是军人，老百姓有些人还是不太喜欢这些人的。那么第四个就是说，巩发党现在来看，有些媒体或者政党批评他在竞选当中有一些舞弊或者是一些贿选的行为，尽管是不是很严重，但未来是不是会被抓住把柄，这个还有待于观察。但是呢，巩发党也有一些优势，比如说，那么第一，他有执政的优势，然后呢，他有军人的支持，这是一个非常强大的这种执政资源优势。那么第二个就是说，巩发党他执政期间呢，搞了很多惠民的政策，特别是在农村地区有一些小额贷款啦，发展农村的一些计划啦等等，这些措施农民还是比较支持他的。最后就来看，就是缅甸这个选民的结构，他未来能够巩发党赢得比如说20%左右的议席，加上军人25%的议席，再联合其他一些中小政党，那么巩发党蝉联执政的可能性还是存在的。宋宪，那么为什么缅甸军方要预留联邦议会当中1/4的席位哈？这么做的目的是什么？军方在缅甸政局当中是一个什么样的角色？有没有可能会影响到整个大选？那么军人呢，就是我们从缅甸的这个政治发展史来看呢，比如说从1962年3月到现在，其实军人都直接或者间接的在进行执政。所以说呢，军人在整个社会的政治、经济、社会还有这个商业很多很多领域，文化都有很庞大的这种利益。如果说瞬间剥夺军人的利益的话，那么整个社会的这种政治生态、经济生态会失衡，引发军人的这种反抗，然后这国家可能会出现一些混乱。那么所以说呢，军人根据宪法制定呢，就是说他必须在议会联邦及地方议会预留1/4的席位，他有权否决、修改宪法啊，还有其他一些涉及到重大国家事项的一些议案或者是修改案等等这些权利。那么这就会有利于保证国家的稳定。好，感谢宋清润先生的解读，谢谢。好，接着来关注俄罗斯客机坠毁的最新进展。当地时间10月31日，一架载有224人的俄罗斯客机在埃及西奈半岛坠毁，机上人员无一生还。目前坠毁客机的两个黑匣子已经找到，国际调查团的成员也已经陆续抵达开罗，准备开始分析黑匣子的数据。关于客机失事的原因还有待进一步调查。11月1日，俄罗斯举行全国哀悼。这架客机坠毁在西奈半岛的沙漠中，机身4/5裂，
目前首批遇难者遗体开始运往俄罗斯。埃及官方宣布坠毁客机的两个黑匣子已经寻获并送交专家分析。客机隶属于俄罗斯科加雷姆航空公司，航班号为 7K9268， 机型是空客 A320， 有18年的机龄，客机机长飞行经验超过1.2万小时。从埃及和俄罗斯方面披露的信息来看，倾向于认为飞机坠毁的原因是机械故障，但同时也有多家外媒此前报道称极端组织 IS 埃及分支宣布对事件负责，但报道没有提及 IS 是如何击落客机的。不过 IS 对事件负责这一说法遭到了俄罗斯和埃及方面的质疑。想要查清楚事故发生的原因，得等到对黑匣子的数据进行分析以后才能得知。然而在此之前，没有任何迹象表明在这架飞机上发生了什么反常的事情。我们可以说事故的发生基本可能是技术原因，只有专家调查小组能够去证明或否认这一点。根据目前已经公布的数据， 7K9268 次航班失事前的巡航高度为9000多米，以恐怖分子目前所掌握的武器，有可能打下9000米高空的飞机吗？如果要打下这架飞机，需要什么样的装备才能够实现呢？可能性一，大口径高炮。据军事专家分析，85毫米及以上的大口径火炮可能会达到这样的效果，但是没有任何消息证明 IS 特别是埃及分支成员手中有这样的大口径高炮。其次，想用这类高炮击中万米飞行的客机，需要成体系的预警指挥体系和多炮齐射，仅靠单门火炮依赖简易的火力控制系统的话，几乎等于放礼花。但是多炮齐发的话，又怎么能躲过各国的情报系统的耳目呢？可能性二，地对空导弹。此前 IS 使用最多的各式肩扛式地对空导弹，这类导弹体积小，价格便宜，容易隐匿，操作简单，但是最大射高却有限，几乎威胁不到在巡航高度飞行的客机。可能性三，战斗机。去年 IS 曾进攻过叙利亚政府军的空军基地，一度拥有了几架米格21战斗机和 L39 高级教练机，据称还有米格23战斗机，都有能力用简单的机炮击落民航客机。但是这些在叙利亚或者伊拉克境内的飞机不太可能穿越以色列领空到达西奈半岛作战。从装备角度分析，不外乎以上三种可能。之外的可能性就是 IS 运用了人肉炸弹实施恐怖袭击，或者干脆就是趁乱冒领。目前有消息说坠机地点为战区，而且是被 IS 所控制，埃及方面禁止媒体进入，因此有关空难现场的情况外界知之甚少，黑匣子数据破译也有待时日，目前就定论空难原因为时尚早。从马航 MH370 神秘失联到 MH17 疑似被击落，再到德国飞行员自杀式撞山，近两年的空难可谓是充满话题，这次也不例外。客机坠毁的西奈半岛，目前极端组织伊斯兰国在这一地区活动活跃，而空难发生的当下正值俄罗斯高调打击伊斯兰国之时，这巧合的时间地点难免让人联想到一起，如果不是极端组织伊斯兰国所为，那么又会是谁人呢？坠机发生后，俄罗斯和埃及方面给出的信息出现不一致。事发当天，俄埃两国媒体报道称，失事客机机长在飞机起飞后不久曾与地面联络，通报飞机有技术故障，请求改变航线。但埃及民航部长卡梅勒10月31号夜间在发布会上却否认飞机在失事前有任何异常。那么究竟是媒体报道不实，还是埃及官员隐瞒了事实呢？从俄罗斯的角度说，一架大部分搭载着本国乘客的飞机坠毁在了极端组织伊斯兰国活跃的区域，这必然会打击俄罗斯军事行动的士气，让其叙利亚战略乃至中东战略蒙上阴影，甚至会引发国内民众，尤其是空难遇难者家属对普京中东新政策的不满。如果从武器装备的角度可以排除极端组织伊斯兰国制造空难的可能性，那么目前正在叙利亚角力的几股势力谁又最有可能呢？接下来全世界都在观望普京对伊斯兰国的打击力度是不是加强，克里姆林宫是否会调整对叙利亚和中东的政策。对于俄罗斯来说，空难与阴谋论的纠缠这并不是第一次。马航 MH17 在乌克兰靠近俄罗斯边界坠毁，机组人员全部遇难，事件发生后各种阴谋论也迅速蔓延，
讨论的中心是谁击落了 MH17 航班。调查过程中，乌克兰政府公布了亲俄分离主义武装与俄罗斯安全人员就击落飞机的一段谈话录音，以及次日清早一部四联装的山毛榉导弹发射车匆忙转机的视频。其后，俄国防部也公开了当天顿涅茨克防空系统分布图和涉嫌击落马航飞机的山毛榉导弹卫星照片，暗示飞机有可能是乌克兰政府军击落的。直到2015年10月，才有消息说，国际调查人员将公布对马航 MH17 客机遭击落事件的最后调查报告。调查人员认为，乌克兰境内反对派武装分子与俄罗斯应该对这宗惨剧负责，但同时担心荷兰主导的国际调查工作是否会将事实完全披露。一年以后，当空难悲剧再次发生，又有网民在俄罗斯传媒的网页留言提出阴谋论，指出这一次空难事件或许是美国中央情报局以及以色列情报机关摩萨德所为，意在制造马航 MH17 客机被击落的翻版。好，关于俄罗斯空难的话题，我们来视频连线北建博士、中国现代国际关系研究院俄罗斯所所长冯玉军先生，同时中东问题专家殷刚也将通过电话的方式参与话题的讨论。好，首先请教殷先生，殷先生，您看这次的话，俄航坠机之后，IS 马上就跳出来说是他们击落了这架飞机，那您怎么看 IS 的这个举动？好，现在还没有对黑匣子进行解读。一般来讲呢，这架飞机飞了10000米以上，就是 IS 它不可能有这样的导弹直接击中它。当然也有可能就是他们是先在飞机上的行李舱里做了手脚，造成了一定的破坏，然后在飞机降到一定高度的时候再用肩扛式的导弹击中它。但是从这个飞机的残骸来看呢，它似乎有一个迫降的强行低空滑行的这么一个阶段。IS 就之所以这样宣称呢，我觉得就是大体来看是不靠谱的，但是也不能绝对排除这件事跟他们没有关系。如果是 IS 干的话，他做了这样的宣称，他应该说明他们的作案手段，如果没有具体说明的话，那还是保持一种怀疑的态度好一些。冯先生，那么这次空难也让我们想起了去年马航 MH17 的那一次空难哈，两次空难有一个共同点，就是在空难发生之后呢，都陷入到了阴谋论当中哈。不知道您通过类似的这种阴谋论，是不是也可以看出目前整个中东地缘政治非常复杂的这种局面？去年的马航 MH17 被导弹击落和今年的俄罗斯公司的客机坠落，它从根本的性质上是完全不同的。第一个完全是一个骇人听闻的恐怖事件，那么第二起事件从目前所披露出的消息更多的是一个技术的故障和一个灾难。那么但是围绕着这两件事情都出现了不同版本的这个阴谋论，那么这说明当前的国际局势是非常复杂的。那么在围绕着大国的地缘政治博弈和国际热点问题上，各种各样的心理战和宣传战都同时在发生。俄罗斯航空公司的这个客机坠落它是一个偶然性的事件，从这个事件上对当前的国际特别是中东地区的局势并没有直接的影响，也没有直接的联系。但是能够说明一点的就是伊斯兰国它的发展和扩展已经到了一个非常令人担忧的程度。伊斯兰国不仅在伊拉克、叙利亚有着自己的这种势力范围，而且国际上越来越多的恐怖主义势力在向他们靠拢，在向他们宣誓效忠，包括在埃及西奈半岛的这些恐怖势力也宣布效忠伊斯兰国，这是对中东地区国际局势，同时也是对国际安全的一个非常重大的威胁。殷先生，那么这次俄罗斯空难发生之后的话，有分析认为说可能会影响到接下来普京对叙利亚以及对于中东地区的一个政策哈，不知道您怎么看这样一种评论？这件事情呢，如果是机械故障的话，也是俄方维修的责任或者是飞机制造厂商的责任，那这样没有必要让俄罗斯调整对中东的政策。如果真是伊斯兰国做的手脚，那么反而会坚定
普京领导的俄罗斯对伊斯兰国的这种坚决的打击。总之呢，就是根据普京的性格，根据俄罗斯的传统，是根本没有任何可能因为这架飞机的坠毁而改变政策的。冯宪，那么对于这次俄罗斯空难哈，民间有传说说很有可能是美国中央情报局所为，您怎么看这样一种阴谋论，把矛头直指美国中央情报局？我想用阴谋论的这种思维方式来看待国际问题是非常不妥当的。阴谋论各种各样版本的阴谋论，其实是说明持这种观点的人对国际事务并没有一个清晰的了解。从整个的历史上来看，美国中央情报局它可能有很多的这种操纵代理人战争的这种行为，但是公开的用这种方式来击落民航客机历史上还没有发生过。您正在收看的是新视野。好，以上就今天新视野的所有内容，感谢收看。如果您想了解新视野更多节目的话，可以登录到云视网的新视野专区进行查看，同时也可以关注我们新视野的新浪微博。再见。